好，那时候9人座，我看。我们开始录影了。开始录了，不是要先算吗？先算要不要再？好。我们不能有台下交易，我们一切录影都要照顾。OK。好，那大家都是用抽签来的哈，所以这个全程录影，所以大家都依序有这样的这个没有来的我们会上传 YouTube 的哈。那这个11月21号的3日去期来竹北，好，那就行前说明哦，因为我们每一次你看都有什么呼吸不顺的那个走到受伤的都有，所以每次都提心吊胆，所以这次不例外，还是请梁阿飞来为我们讲一下期来竹北的跟嘉明或什么注意事项比较安全谢谢，看一下对吗？没有存进来我糟糕了。好，谢谢大家今天期间说明到此结束。我的图档没有存进来啊。还好学弟去跳啦啦队。我昨天没有弄进来。惨了。没关系，我大概讲一下。你有图没图只是98跟99分的差别。对，其实是这样子而已哈。大家好哈，那这边应该超过一半都认识我，那人来比较少。我叫阿飞，我是本身这一次的活动的领队哈。那不好意思，今天图片就是失误了，没有存到。我以为有存到随身点里面，其实结果后来发现完全没有弄进去哈。那这一次期待竹北，我们基本上我们的活动北风，我们会以北风做一个最主要的目标哈。那这个3月的高度，我想应该大家查一下都晓得3700多了，其实我也忘了。我们这一次的目标虽然是竹北，那以前我在走的话，当然就是以2天为目标哈。那这一次为了大家，所以我就特别调配一下，变成3天。那3天来说的话，我们就是由起灯，起灯是从河湾山的松雪楼后面开始起灯。然后起灯之后要先下去塔式基底系起灯之后我们要先下切大概500海拔大概要切500米下去到塔式基底系的黑水长山屋，之后再开始往上爬。那我们第一晚的目标就是爬到成功山屋，在成功山屋扎营之后，我们要做一个扎营之后隔天才会把北峰跟主峰一起走下来所以第2晚一样也是住在成功山屋，第3天之后就直接从成功山屋撤退出来。那这3天的行程里面，就有第1天跟第2天其实都对大家应该没有什么问题，最主要是第2天第1天跟第3天第1天跟第3天你们比较没有什么问题，第2天会比较辛苦一点，而且它本身是10峻之一在高山百岳里面有10峻。这个10峻，你只要听到这个峻就是断崖，封闭断崖，还有再来就是难走，非常难走。所以虽然我把期待竹北定为初中阶百岳初中阶的等级可是对你们来说应该算很高阶的，因为你想我们从松雪楼那边大概海拔3000到3200左右，要先下切到2800左右，之后再爬上3700多。所以你要想你的爬山的路线其实是非常辛苦的，对。那再来就是它的断崖，它本身现在北壁虽然国家公园它有在做维护会架很多绳子，可是它的路线危险性还是有的，偶尔还是会有发生有人从上面坠落。那基本上你那个坠落只有一条路，下地狱就是死亡，因为它的坠落它的高度非常的落差非常的大。对，所以在这边要开一个行前会议，最主要就是要求各位运动，有去嘉明湖的这边有一位了你要不要发表一下你当时的心境感言？大概讲一下你当时在走路的时候是在想什么？就是因为空气很稀薄所以其实走起来非常辛苦。就是如果没有运动的话，会更差。对，就是一直空，就是虽然路很好走，但是就觉得因为
为空气真的少很多这样子，所以就非常非常的喘。非常非常长。对。那他讲的是嘉明湖的路线哦，嘉明湖本身的上坡是缓上坡哈，而且最高爬升度最急的爬升度大概才500哈。那你想骑在竹北，尤其上北峰，你要从2800先上到成功山，成功山大概也是爬差不多将近500，可是隔天就不一样了，你要上到3700啊。那个空气稀薄度是比嘉明湖还来的更险峻一点哈，你看在走路会非常非常喘，再加上说它一路陡升上去，它造成大家的负荷其实非常非常的大，所以一定要赶快运动，一定要赶快运动。对，最基本的哈，这一次不像上次有用一个那个体能训练菜单给大家哈，这一次就时间比较紧急，接下来剩1个月左右哈。就要求自己尽量就是跑3000公尺，尽量每天跑3000公尺，这是最基本的啊，请大家真的要努力加油，因为你体力不好啊，我绝对不保证你上去。爬高山，这次是爬高山啊，你体力不好，我绝对不保证你上去，我甚至就是全队会拿下来。这个是一定我会做过当时候的一些考量啊。如果队伍太多人，体力太差的话，一定全队拿下来，不保证你们登顶啊。所以一定体力要赶快练。再来就是，没有，我们有隐藏性的向导，像这位林建立老师也是，还有那个蔡嘉诚，你虽然不是，但已经走到4了，快4了，所以那这是，对，那装备呢？装备，等一下，那个装备检查表还在吗？在啊。可以。就po在 FB 啊。要po在 FB 上面。对，反正最后也是跟我借，没有查。你有那么多可以借吗？没有。对啊。我想装备检查表哦，因为我那个图没有弄上来，不好意思，我晚点回去我会po在你 FB 那边，我会给你一张装备检查表，所有要携带的东西。那跟嘉明有什么不一样？这次不一样的就是说，嘉明其实应该是只有一点不一样，就是保暖。对，这次的保暖绝对不是像嘉明湖那样子，上次去嘉明湖很冷的嘛哈，好冷。现在更冷。现在只要到达海拔将近3000，现在这个时间点，你如果在成功上再上去一点哈，大概温度大概只有1度或2度。非常非常冷啊！那台湾的1度2度啊，还有那个会让你冷到走不动。对，所以保暖这一件事情是这一次比较需要注意的。那携带的东西哈，倒是跟上次嘉明湖是差不多的，一样都是住山屋嘛，那就是睡袋啦哈，睡袋、雨衣，然后基本的中餐，就这样子而已。水，就这样子而已。那详细的该怎么样携带中餐跟饮用水我到时候会在网络上寄给主任，那再公布给大家。那在这边最重要的就是保暖，大家要保暖外套尽量用借的也用租的都可以尽量看有没有羽绒外套真的非常的冷然后再来就是头巾、毛帽、头巾，这个都是必需品还有手套。那我建议各位就是手套备2种，一个是保暖的，保暖手套就是在休息的时候在山屋或什么休息的时候用的。另外一个白天在行走，尤其是第2天的时候，需要你们戴止滑的棉纱手套。对，因为上北峰需要拉绳，对，上去要拉绳，下来当然一定要拉绳。再来，如果从竹北的岔路下去的时候，一些干沟的地形它现在崩塌的一点点严重不过还可以通行。但是棉纱手套会比较好用一点，所以这手套这2个一定要戴。那个装备去租的，你们谁知道？进军你知道吗？你再贴po给我好了，因为有些人第一次去可能知道什么背包可以去用租的。是袜子我还没讲，袜子穿2双，
带一双，不知道你们懂不懂我意思？你在行走的时候是穿2双，对，在休息的时候带的那一双是预备跟你晚上睡觉用的，所以在行走你3天就是只有穿那2双，另外那一双就是睡觉或者是说真的，另外你穿的那2双已经湿掉的时候才要换掉，对，所以袜子的要期待的就是这样子。那其他就是个人药品，个人药品就是可能自己有什么样的隐疾，就是身体上自己的毛病需要一些用药的自己要记得带。但是感冒感冒请报备，感冒不上山感冒上山就一定会有高山症，对，感冒一定要讲，就算你当天去发现你自己感冒也一定要讲。没爬到山没有关系，不要爬到连命都没有。感冒是引发高山症是最大的影响，对，所以感冒一定要讲。高山症我上次有大概介绍一下，严重一定会死亡，速度非常快，半个小时就会要你的命，真的非常的快，所以一定要小心。这高山症，那如果真的害怕说自己会有高山症的话，可以请家医科医师帮你开丹木斯，这我们一直在强调，开丹木斯，你跟家医科医师说你要去爬高山，那请他帮你开预防性的药物，就是丹木斯就可以了。那丹木斯是在爬山之前吃那到时候医师会跟你讲，我在这边不要讲太多，因为我不是专业的医务人员，我不能跟你们讲太多就是只能请你去跟家医科医师跟你描述说你要去哪里，他会跟你开丹木斯这样子。对，按照医师跟你建议的方式服用。然后普拿疼这种东西基本上那一天的话不要带，这个东西我现在是建议山友不要带这种东西因为普拿疼会影响我或者是任何向导判断你们是不是高山症的问题。那高山症的症状我也没有办法跟大家一一描述，因为你们如果没有受到高山症的痛苦的时候，跟你描述你也不懂。有的人会觉得头很痛，其实头很痛不见得是高山症，那有人只是觉得我小小的咳嗽，只是有时候那个就是高山肺水肿的前兆，所以这很难跟人们讲。我们会判断到时候就是要请各位，如果我们判断你开始有一些我需要到做紧急下撤的动作的时候，就要麻烦各位配合我，就是这样子。再来就是一些登山的观念吧，这应该都是一些之前有跟大家讲过的第一个就是服从我领队不能擅自行动那奇莱主北山难在早期是非常多现在是因为它比较郊山化，看起来比较安全，可是，在几年前还是有人为了要取水到现在还没回来。那几年了还没回来，就为了取水，所以一定要服从我或者是像任何一位干部的一个指示集体行动。不管你是走得快还是走得慢的人，你走得快的人要体谅后面的人，我们整个队伍需要停就是要停，对。走得慢的人，你也要思考到前面的人不能等太久，等越久很容易就是因为身体冷掉会感冒，会发生很多的一些小毛病出来所以我们是一个团队，上山就是一个团队。你只要这个队伍里面有人出事情我想也没有个人觉得心里好过的。对，那尤其是我要负更大的责任我基本上带大家出去，我就是负责行事的责任对，所以你要一个团队出去就是一个团队精神，不管你是为谁都要好好思考一下，你现在这样的状况会不会带给别人有一些麻烦或者什么，所以我很要求团队观念再来就是垃圾的问题自己带上山一些食物啦或者是卫生纸什么这一类的东西，这些垃圾的东西这也是要一直跟大家强调，你这些垃圾的东西要自己带下来没有人会帮你们解决，就这样子，大概就是这些东西。好，现在由观众来提问。逸贤，你都没去过，你有没有什么问题？没有爬过高山的举手。你没有爬过，都没有爬过，你没有爬过。电吉他就不必带了。你如果背得动是可以带没关系。我比较看好你的体格。
那个是，所以朋友呢？你有没有爬过？那其他的是还有去过什么样的地方？你没去过能高吗？哦，除了嘉宾以外，嘉诚应该没有问题了。嘉诚是第2号隐藏项。对，他已经可以当我的干部了。他去过能高。能高起来南华吧？没有全段哦，从头。能高月岭道就对了。能高月岭道强度还，如果这样我是比较不担心，还可以，对，还可以。你是去也是能高？那应该还可以，那还可以。同一趟嘛，对不对？对，那都还可以。那你没有爬过高山的哦，我建议你们这运动量要再加强。那于挺是嘉明湖，对。是。建立是去过期待度，对。是。去过我比较不担心哦。那个副会老师是那个八卦山钢琴。那个还不行哦。对，是相当肺活量的训练完成的认证，对。其实讲实在话，大家都还要继续再加强自己的体能哦，一定要要求自己要加强，因为你体能不好哦，什么都不用讲。我们骑到被鸟兽散呢，大家都回去了，对不对？分崩离析了。我们骑到这8点半才。有意外状况都没有办法。我隔天要去买一个脚踏车车灯，我很害怕。但是刘同学，你听完后是有想要放弃的吗？我想请问，这个高山是指海拔多少？在台湾的话，以高山来讲，大概海拔2800以上。2800以上啊，这一次的活动区域范围大概都在3000到3700左右。对。爬山算不算那个？中国的话我比较不晓得有去过什么样的地方。千山你知道吗？张家界呢？张家界我知道。张家界的山大概。那个没有那么高，对。没关系，来就知道了。对，没有重要，你就是还是要先运动啦。我现在要求大家就是跑步，好，你跑步一定要加强自己。你第一个最少跑3000公尺啊，加强自己的心肺。那个公尺和米的那个，就是3000公尺大概是多少米？就是3000米。就3000。对，3公里对不对？对，最少，而且一定要加强哦。你在跑的时候。现在这1个月的话，我自己有一个方式，就是你们要做加压跑啊。所谓的加压跑，就是你前面当然你热身一定要做足够啊。接下来就是在跑步，你前面大概1公里半哈，要跑快一点，尽量看自己调配的速度能够多快就多快哈。那1公里半之后，再接下来的1公里，就是再把速度稍微调慢下来，调整呼吸。最后500公尺要做冲刺，直接做冲刺，有多快冲多快，一次冲完，这是加压的方式啊。这是在1个月里面算是一个最快速的一个训练方式啊。这请如果真的要去的人哈，可以接受我这个建议，对你们有好处的，对你们会有好处啊。不要抱侥幸的心态哈。抱侥幸的心态就是上次有去嘉明湖就知道，那个有侥幸的心态就知道了，这惨兮兮的。什么是侥幸的心态？就是抱着勇气就去了，都没有去运动。可不可以抱着化缘的心态上山？缺什么说，请借我一下。这个当然是不行啊。其实主任对同学哈，其实真的是很好。基本上你基本的装备一定要有，不管怎么样你都要有。不是说建议你们都一定要去买哈。像我爬山的装备，有的东西我会想要买比较好，那每个人财力不一样。那你没有打算要购买的话，其实你也要想办法去借到、租到或借到。有些东西你就是不能省掉。第一个雨衣绝对不可以省。再来头灯。这个都不能省的，一定每个人都要有一个手电筒。现在我是不建议你们带手电筒，一定要用头灯哈。以前有些路段我会让你们带手电筒，但是以期待竹北的话，基本上手电筒是不要带的，那个东西对你没有好处。所以头灯一定要有，想办法去借
有人买的比较便宜一点的也是可以啦，那个其实还是可以，但是其实是不太建议的，因为太便宜的东西很快就坏掉了。想办法去租借，我觉得租借现在有出租的登山用品出租这个哈，想办法去租到都会比较好一点。对，那雨衣嘛哈，再来就是睡袋，睡袋一定要租到，不管怎么样你就一定要有睡袋，这都是最基本的装备啊，保暖衣物就这些，这千万你们就是一定要想办法去借到、租到，甚至要买到。那中餐的话，基本上中餐哦，这次活动中餐哦一样是自理，一般登山活动没有在准备中餐的所以中餐一定要自理，所以你们就简单可能就带个，我是觉得买个饭团会比较好一点，该高山不太会坏掉，那它比较耐保。那饭团或者是面包也是可以的，如果你觉得不会吃的口干舌燥，面包也是可以。那有的人我现在也可以建议大家，就是去买那个就是熟食的那种香肠，像大卖场有卖那个士林大香肠那种熟食，它有盐分，可以直接吃，肉类的东西可以直接吃，可以当行动当中餐这样子大概就这些东西，所以就自己想办法去做调配，看你要怎么带，就这样子。对，那早晚餐我会负责，这个大家就不用担心了。除了第一天早上是没有负责，因为第一天早上还没有上山那基本上我会负责2天的早餐跟2天的晚餐。那如果说，应该大家体力许可的话，我应该还会再准备一下点心所谓体力许可，就是这次我想我还是不会请PO打，因为我们这次是住山屋，除非后面有要更改做住帐篷。还没，现在还不知道。那PO打方面我会去做安排。对，因为基本上我们公粮还是用公粮为主那各位必须还是得要分摊一下公粮，大概1公斤1到2公斤左右，那其实不会很重最重的一定都在我们身上，你们放心。你们大概就只分摊1到2公斤左右的公粮，就这样子而已。那我们这样子可以省下因为PO打费用不便宜一天都是5000块他们那是辛苦钱，可是我们这一次其实如果真的请到PO打，也只有用到第1天而已。我们已经编了，PO打的钱已经编了。我是想说可以省还是省一点那个男同学到时候就帮忙多分。女同学背不动，就把包包都一人分1个，都把它分掉就好。不过这个我倒是不怎么觉得，我觉得要爬山的女同学自己还是要自立自强一点我在上山的话，有些工装备我没有再分男女生，该要怎么背就是要怎么背，这是要你以后去外面参加登山队一样，除非你今天你有财力，你去请PO打。那以我在爬山，我从早期下来这样爬山我爬山从来不请PO打，因为你想上山，你就要有本事，真的要有本事，没有本事不要跟人家讲说你在爬山。我的观念是这样子，所以我不会去请PO打，除非今天要睡帐篷，我才会去请PO打。因为我们这次是住成功山屋，成功山屋算蛮舒服的，所以公粮就由我们大家分摊一下。那你们分摊下来，整个背包你们也不会超过15公斤我每次爬山都是30几公斤的，你们还不到15公斤，所以你们不如我讲说你们背不动。在山上就是这样，你们必须要有体认很多事情要分工合作，要先分工就可以，大家就是在合作团队一定就是团队，这是团队精神。所以公粮这种东西不管是上去或下来也是有，下来有些垃圾什么，大家都自己要有一些观念，就是说这种东西是我们团队一起产生的东西，怎么上去就怎么下来，就这样子。那同学还有什么样的问题可以问？今天问没有关系。没有，都想退出了。不想退出了那我还好没有用照片给你们看照片应该会更多人退出。那个建议有没有什么要帮我们补充的？第2天有要摸黑出发吗？第二天的话，基本上摸早黑大概1个小时而已。所以要带小背包。
第二天都是背小背包，第二天都是背小背包。有些同学可能不知道哈，我们第一天你背上去就是当然是背所有的东西嘛。那再来到3屋之后，你要整理第二天的背包，就是第二天基本上的行进的东西背着就好了，饮用水、中餐、雨衣跟头灯、避寒衣物就这样子而已。没有必要的东西，比如说你换洗想要换掉的衣服啦，或者是睡袋，那个都不用带啊。第二天就是你行进要带的东西这样子而已，大概就是这样子。那我们第二天早上会摸早黑，大概只摸1个小时，我不会让你摸太久，因为大家如果不会判断路径，还是会去走错哈。那个看起来简单是简单哈，对，那是对我们有经验的来说。21号集合时间是早上6点。早上6点。在驻警队前面。是。这一次我们坐过去到那边要多久？我抓3个半小时到4个小时，差不多，因为你要到合欢山嘛，它登山口在合欢山那边。对。本来是5点啊，可是5点你来，其实天还没亮，其实很危险。对。所以领队就说那6点好了。那大家都没什么问题，我来介绍一下我的头灯好了。这是我新买的头灯，这个是防水的，来请看。这个可能日光灯会亮才能看得出来，对不对？够亮吗？1800，请下各大用品店。你要下那1800对他们来说太贵了一点。不会，这算便宜的。我想有一些大卖场是可以挑个几百块的，还是可以用的，因为有的人搞不好只爬这么一次，就不会再来了。不会啊，这里很多是第2次。对，很多蛮意外的。之前在爬都说不会，以后不会再爬山，结果都没错，都跑出来了。嘉明我不会再去了。好的。现在都去没去过了，对不对？那医院呢？你有一阵子没有参加，那你有没有什么装备上或什么困扰？有的话我在 FB 跟你借。不是啊，我说有的话我在 FB 传给你我要的清单。那都没有啊，那就6点集合了啊，然后要去跑步哦。那个吴嘉轩他这边受伤。哪位？他右肩。对。你有办法拉东西吗？不知道，因为是9月24号，我不知道到那时候会不会好。医生说大概就是出发前2礼拜差不多就好了。你知道会不会又走跑位？他是会说。是，你要评估一下哈。对。那个，我回去把那个几张那地方的照片，我们播在主任你那边好，给大家看。你想看那个需要拉绳索。对，没有错，要拉绳。那个绳索是绝对不能放的。对，一定要拉绳，所以你要评估一下。那嘉诚会帮你背，没关系。会抬到这里的。而且嘉诚有拉人的经验，他会用绳子。没有，那不一样哈，那个岩壁哈，对你有看过体育应该会晓得哈，那个岩壁需要拉绳上去，所以对你要评估一下，真的要评估。那个天人，你难得来交换，就一起去吧。老师，我考虑一下，他可能真的体力会更上。对，还有体力很重要，对。还有什么问题吗？都没有。你们都知道去哪借背包吧？知道哈？不知道问静婷的。雨衣不能要带那种衣服的哈，不能用。2节式，30-50块那种。尽量不要，因为这一次像嘉明湖哦，是可以让你带轻便雨衣哈。可是现在是因为我们要去的时间是11月中哈，不要用轻便雨衣，因为很冷，真的非常冷。那轻便雨衣没办法保护你。雨衣它有2个功效，一个当然就是挡雨哈，第2个就是保暖。对，我们在走冬天我们在走的时候哈，也都是不管它有没有下雪有没有下雨，我们都还是会穿着雨衣走路哈，因为雨衣是可以做保暖，所以这次不能带便利雨衣哦。对，便利雨衣这次是不能带，完全不一样的季节，所以不能带那种东西。
那鞋子部分刚刚漏掉。鞋子的话，当然有登山鞋是最好，如果没有的话哈，麻烦穿，当然就是一定要运动鞋。短筒的。短筒可以没有关系，可是短筒你要注意到，你有可能鞋子会湿掉。我长筒也是会啦，不过你要注意到，就是你鞋子湿掉的时候，你的袜子够不够换？再来就是说，你短筒你会不会走到，比如说脚会去扭到啦，或者是说鞋子有的会开口笑啊这一类的问题。因为一般的运动鞋，其实你如果不是买全橡胶的话哈，很容易发生一个问题，就是鞋底脱落。这是目前近5年来哈，近5年来最常发生的一个问题，就是因为现在鞋子在设计都做环保鞋底，那环保鞋底这个东西其实这是我个人认为，环保鞋底是一个奸商在做的一个发明出来的一种东西哈。我为什么说它是奸商？因为你在买一双鞋子，像我买登山鞋，我如果买好一点，我一双1万多块。那这1万多块，它店家在进货的时候，他什么时候进，你绝对不会知道。那环保鞋底一定要常穿，它是要透过一些压力哈，它那中间的 PU 或者是 EVA 这一类的东西，它经过一些压力哈，越压越紧，鞋子才会耐久。你如果一段时间不穿它，台语讲也缩起，呼呼啊那知道。所以我们现在在爬山，你去高山，搞不好我们这些就看到很多人那个什么Vibram鞋底，什么意大利黄金鞋底，那没有用，因为那都掉在山上，都掉在山上，那个都还没磨坏哦，你中底就已经掉了。那你中底掉，你没有那个鞋底哈，非常危险，非常危险，很容易就摔落断或者是怎么样啊。所以运动鞋，你们要穿运动鞋的话，一定要考虑一下，你那一双运动鞋能不能承受哪样子的强度的运动，这个一定要去考虑到。有登山鞋是最好，如果没有登山鞋的话，就慢跑鞋吧，就像我这样是一双慢跑鞋去，就这样。对。还有什么问题吗？篮球鞋不要穿，不要穿篮球鞋。篮球鞋对登山没有用。不要穿篮球鞋。还有什么问题吗？请问那个是。要带到耐用租的话，这可以，那要0到5度就可以了。0到5度就可以了，因为我们这次没有要上奇莱林线去露营，所以0到5度的耐温就可以了。对。山屋晚上会很臭吗？山屋会不通风吗？不会啊，山屋都会通风，对，它设计都会通风，但是就是很冷，像冰箱一样，还是会很冷。对，其实台湾的沙漠做的也是做的不 OK 的，这牵扯到太多问题，台湾的沙漠都不太 OK 了。我原本是有规划要让大家去睡那个奇莱山屋，那个在林线上面，很漂亮，可是那太冷。再来第二，你们可能要背那些重装备，要再上去，有可能会很辛苦。因为那等于是第一天就要直接上到那边应该3300、3500左右，3300左右，太累，所以也没有要上去，所以我们这次就住在成功山屋。再一个题外话哈，有些网络你搜寻到一些奇莱的一些事情哈，看看就好，不要太相信，我讲白一点哈，就是一些山难的鬼故事哈。我不敢说它有没有，但是你上山的时候不要去想那些东西。这是题外话，不过也要跟大家做一个心理建设。那种事情，不见得每个人遇得到。重要的是那个事情，你如果一直记得的话，会影响到你爬山的心情。对，其实根本不要去记那些东西。电视上很多都是在讲的人都没有在爬山了，我这样跟你们讲就好了。在讲的通通没有在爬山了。有在爬山的不会去讲那种东西，就这样子。学姐还没结束，还没，这也是去嘉明湖的赖老师。是，我知道。赖老师，我应该比较不担心的啦。我很担心。你很担心。那还有什么我们没想到的那外套跟羽绒衣准备1种就好。羽绒衣就可以。羽绒衣就可以。不用另外再带。风衣要不要？风衣不用，因为有雨衣的因为雨衣可以当外套用嘛。
对啊，再来就羽绒衣嘛，就这两个，最多就这两个外套就可以了。对，除非你自己真的很怕冷，然后你的羽绒衣你觉得保暖可能会不够的话，我建议你们带长袖的排汗衣，多带2件。啊，一件走路可以穿，一件就是在你觉得在休息的时候觉得很冷的时候，就再把它套上去，然后再把所有的外套穿上去，这样就好。这样子就可以避免要你带太多的衣服，因为衣服很占空间，也很占，也是有一定的重量。尽量一物多用嘛，对，不要说这个可能用到一直放，不然很重，背起来也不舒服。那种大陆之前也卖那种冲锋装，就2件式的那种。它冲锋装里面是绒力的挖工的，然后外面又是有2种2件式的那种。真的什么是冲锋装？我不知道那是什么。就是2件式的，里面是那种什么摇力来的，然后外面。我对这个没概念，不过我想问，就是那个收起来会不会很大一件？就是外面像风一样嘛，不是你在折起来的时候，那个东西体积会不会很大？我们大概羽绒衣差不多。羽绒衣是哪一种羽绒衣？我要知道。因为羽绒衣有的收起来就这样子而已啊。有的收起来是这样子啊。正常，这样吧，这样。你要可以确定啊。我不知道那一种，因为那种算什么。那它保暖度呢？你有穿过它保暖度？大概可以抵抗的低温到程度？我穿去哈尔滨就还 OK 啊。可是它好像是干冷，跟台湾是。对啊，是不一样。盖出来嘛。到松雪楼再一一检查。对啊，丢弃的。对啊。也是可以的，对，先带着再说。先带着再说。那个付费跟那个怡婷，我礼拜4会把背包先给你们，然后会不会太早？1个多月前就。我要背着去练习。哦，对。我要背着去爬山。那你要背去哪边爬？大坑。啊，大坑哦，我建议你从2号上4号下，或4号上2号下。对，然后负重的话，尽量负重，我看最少10公斤，慢慢，不是一次，慢慢来。对，你如果不想跑步，用这招也是可以。对，这也是一个方式，不过要勤练一点，那个上山完全不一样。还是山屋的睡垫。山屋的睡垫不知道现在。其实我很久没去，我不晓得它有没有装上去。以前好像绿色的。对，以前有用啊，现在不知道有没有用。我回去我再问一下邱吉，因为他上一次有上去帮我看一下，那我再问他。那如果有需要，我会在主任 FB 上面再 po 上去。对，睡垫基本上大家睡垫就是100块那个铝箔垫其实就可以了，不用带太大啊或者是什么，那个100块铝箔垫就可以了。大买家也有。其实你。睡山屋的话，你没有睡垫的话，其实我还不太担心。对，睡山屋，因为可以有其他的方式，比如说你的背包把它清空之后，也可以当睡垫。对，我们睡垫最主要就是隔离冷空气，对，就这样子而已。所以我有时候我连睡垫也没在带，是因为我会把大背包清空，把里面的衣服或者什么拿来当睡垫用。所以睡上铺的话，你们如果万一没有睡垫，其实还好，对。所以帐篷就不一样，帐篷就一定要睡垫。要带炉具吗？不用，炉具不用带，你要带你也没办法煮啊。炉具都在我身上，一定都在我身上。对，应该大概就是这些东西了。对。还有人有什么衣物嘛？比如说你自己想带什么布娃娃啦，或什么的，也是有哦。有人现在很多人很习惯，就是登顶会带自己的最喜欢的布娃娃一起上去。那帽子？帽子啊，我刚才讲了，就是那个什么颈围那个。围巾哦，围巾不要戴，头巾最好。对了，头巾是最好，头巾一定要戴，头巾跟一个保暖的毛线帽。你棒球帽那种遮阳的可以不用戴了，擦防晒就好。因为那时候去冬天去其实戴那个遮阳帽作用不大，那就擦个防晒，就比较不会晒伤，这样就可以了。太阳眼镜。太阳眼镜有的话就戴，没有就不勉强。有的话就戴着。基本上爬高山太阳眼镜是也其实算必需品，但是不要每个同学就是为了爬山什么都要买。太阳眼镜是一样的。
题吗？要带多少水？水的话，水大概1500或1500就可以了，因为成功商务有活水，对，所以不用担心，哎，1000或1500就可以了。届时我也会像上次教你这样，我还会再准备，如果有人带不够的话，我再丢个600 cc 给他，我会检视大家状况。那如果有保温瓶的话，就带保温瓶。现在周年庆相应有保温瓶。保温瓶带着哈，那时候会比较需要喝热水哈。你们如果带的水壶哈，也尽量去买可以耐热的哦，因为我到时候我煮的水一定起来就是滚烫的水哈。你没有用耐热的话，基本上你没有办法装那些热水喝。我们没有那个时间在那边等人水变凉这样子哈，所以要买个耐热瓶。对，没有耐热瓶就直接用保温瓶了。但是保温瓶就是要思考一下你的保温瓶CC 数有多大，你不能只有300 CC 你就说你要走一整天，那是不可能的事情。最基本一定要带到1公升。相应那个600 CC， 而且很轻，2支1688。不过是600配480的，不是2支600。像我都有买爬山在用的，不过那单价稍微高一点。那爬山那个耐热瓶，那个塑胶水壶那个就美国那个。对，那个虽然是塑胶瓶，可是它们可以耐热，那个不会产生一些有毒物质，它们是有经过测验的，所以我们爬山都会带那种耐热的宽口瓶。你如果觉得自己可以买的话，因为买来也可以，平常也是可以用的，就你们自己考量一下需不需要这种东西这样子。而有当然是最好。对，碗筷，带碗筷自己带没有免洗碗筷碗筷自己带。杯子啊。杯子也可以，钢杯筷子，就这样子，碗筷要带。然后下一餐的热汤冲一下又干净又可以喝。爬山吃东西就是这样子能吃就好了，真的是能吃就好了。有的吃你就有的活命，因为在高山你如果有在煮饭的就知道，上到海拔3000以上煮的饭不好煮，那你们煮一次就知道，非常非常不好煮，因为沸点很低对，东西很不好煮，所以就如果到时候我如果煮的不太好吃，就请你们凑合。我们来去买那个 Snow Peak 那个钢眼很大的那个炉具。那个不见得有用，是吗？那不见得。就没有办法煮。我这次有新买一个炉具来用这次看那个炉具看 O 不 OK？ 对，我自己有新买一个对。因为我们有很少有人煮给你吃所以参加这个很好，而且只收1000块。为了要买菜，是不是要先收？晚一点再来没关系，我可以先自己先付。这么多人呢？还好啦，没关系。我们有报名有31个。跟上次一样。后来又加了一台9人座，所以录取到第19。我预估在出发前会有人突然退出，这是每次都发生的情况。所以搞不好退到连9人座都不用开了。搞不好。我们一台是24人改那个中巴，对，一台9人座，理论上可以载到这样子将近27吧。对，跟嘉宾差不多。对，人蛮多的。如果没有抽到商务怎么办？就看营位，这时候就会东西带的东西一样不变。接下来就是如果营位也是成功商务那个。对，那附近的一些扎营点那接下来如果是营位的话，就大家睡帐篷。那帐篷东西我会，当然不用各位背啦，那个我就会去做安排。这个时候就会需要炮打出动。对，我们编2个炮打的经费。睡帐篷的话，对了，大概就是其实也不用到各位背了。好，希望大家都能够练一下体。一定要练那个没有来的同学如果有联络到，一定要交代一定要练，因为爬不上去，我绝对拉下来了。怎么大家都面有难色？好沉重奇怪，嘉明湖都没这么沉重。对啊。嘉明湖怎么感觉比较欢乐一点？
孟老师好像这次就不去了，因为他有事情。哦，真的啊？现在在录影，孟老师有事情。啊，是啊，那就没有办法了，不勉强，不勉强。许世荣老师还是会来，然后台湾所高嘉丽老师还是会来，他们两个嘉明湖都有去，也都发下了下次再也不来的心愿。结果都来了。然后之后嘉明湖再也不要去了。大概就是这样哦，就没有去过的就问问看哪里接啊，准备一下，体力练一下。不晓得高山走路是什么样情形啊？问一下那个有去过嘉明湖，由他们给你的一个心得，你下去做参考一下。哎，第二天哦，尤其最重要的是第二天哦，很有可能全队摸黑，也很有可能只走北风一支，都有可能。对，因为第二天会比较辛苦一点，要看各位的体力好不好。体力好的话，其实下来也可能摸黑。有可能啊，有可能，因为体力不练的话，就会有点像马海普这样啊。马海普这边有马海普去了3个，那也是走到8点半才走13个小时哈。马海普盐湖我走只走6个小时，包括休息。你们去还走13个小时，所以你要知道那个运动是多么重要的一件事情啊。那这次骑来竹北，如果体力不好，也是有可能到这个情况。对，你们尽量自己的东西要准备，不然我一个人身上能拆的东西是到最后都一无所有，连呼吸都不见了，人人那剩一只，我跟怕人家摔倒这给你，我跟你换你那个案子这样。对，这基本东西哈，请各位自己要想办法哈。靠主任一个还是靠我们干部哈？像我顶多只备2副，我2副的头灯是为了我要开紧急状况要用的哈，所以基本上是不太外借的。那我们都会准备，像头灯一定都备2副的原因就是在这。我们有一些紧急的东西，我们自己都会买到2副。我可以支援那个初专班跟那个赖老师啦，还有1、2位大学部这样，所以我们都是固定往来户哦，应该没有问题。我尽可能把我家里的东西都搬出来，本身不用也会坏嘛，不如大家一起创造一点回忆哦。而且通通接出去也不会被太太骂，就是有做善事，就比较不会挨骂。好，那差不多了。有什么问题吗？不知道怎么问了，是。可以问一下，你前面没有来清楚的讲到那个整个路程吗？跟嘉明湖比起来，差多了，差多了。嘉明湖是晚上哈，嘉明湖是晚上，你记得上嘉明湖最辛苦就是向阳山屋开始爬升那一段嘛，你们应该都记得那一段很痛苦，对不对？骑来竹北，你从就拜拜的那个阿波那一段嘛。对。就是那个啊，那个我知道。对对对，有那个什么宗教团体的那个。对，就是那一段。那你如果去嘉明湖，你看那一段爬坡，高度才爬500而已。那你想黑水塘山屋要爬上去的，是不是多是好几倍？几倍我没办法跟你讲，我只能跟你讲一路往上。当然，对，所以体力其实要练一下嘛，强度会更强。这次强度会更强一点。我看人家合照有一只狗狗也爬上去。对啊，狗狗可以学它，就用4只脚上去就可以了。对。还有什么问题吗？体力是最基本的哦。不会有建立在2位女老师都上得去。好，那对啊，我们其实有6位向导。隐藏版的2位嘛。对，就那2位。联络班也快要蜕变成向导了，对。你上次嘉明湖也要去嘛，对不对？对啊。还有什么问题吗？那没有的话，我们就到这边结束。我们会上传啊，让没有来的也可以听。如果没有来的有认识的要好好跟他讲一下一定要练体力。通常没有问题的，就是在出发前1个礼拜就会说，我可能不能去了。